在30多岁之后，我认为我的生活当中想要健全，可以没有一个男人，但是不能没有一个孩子，那我可以选择自己去生一个。我那时候去北医三院这个查了，就是精子库的问题，这是一个关于生育的问题，这些并不代表我对爱情的看法，我仍然坚信爱情，从始至终。林林18岁从山东烟台考上北京外国语学校之后，便开始独自在北京奋斗。离家19年，在37岁的时候，林林终于拥有了一家属于自己的公司。黄小狗配合倒是很配合，但是他特别忙，他不是又拍新电影吗？然后这那这那的，赵琴、董子健都没问题，然后那个周一围特别配合啊。就是这样一个37岁的女人，因为2014年11月的一次邂逅，命运被彻底改变了。我每个周末都是要去游泳的。他又在问我周末干什么呀，要不要一起玩耍呀，哈，我说一起来游泳也可以啊，他就来了，他就真来了，所以他就教我自由泳，然后教的还蛮有耐心的，又有那种大男孩的那种阳光和可爱。就是这一教一学，两个人迅速擦出了爱的火花。所谓姜还是老的辣，我在认识牛牛2个月的时间就直接把这个侠在我们认识3个月的时间就新鲜出炉端上了婚礼，因为今天真的是我们两个人认识整整3个月的时间，这叫什么大龄女青年真爱。8月份的预产期，基本上我距离我的孩子早认识我太太大概3个月的时间，所以是一个彻头彻尾的一个孩子。随便说两句话就把我追到手，我怎么那么贱呢？没有，你不是贱，你是便宜。15天疯狂而火热的恋爱，宝贝就已经到来了。这或许在一些朋友看来就是一场荒唐的闹剧，可是对于渴望孕育孩子的林林而言，却有另外一番解释。不管未来怎么样，我一定要生下宝宝。话虽如此，林林内心多少还是有些慌张。当我跟他说我怀孕了的时候，我当时其实是有点忐忑的。其实牛牛也很年轻，面临一个新生命的到来的时候，他还能不能负起这个责任，他能接得住吗？迅速迸发的激情和宝贝的意外到来，让两个人的命运发生了惊天的大逆转。可是牛牛究竟是个怎样的男人呢？因为牛牛在很长时间不想结婚，第一次跟我说就是说想结婚的时候，我都以为是开玩笑。一个原本独立的女人，一个原本不婚的男人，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让这样两个人坚定信心勇敢相爱呢？比我大7岁的一个女人，她还能保有对生活的热情，这个是我觉得最可爱的地方。她是真的懂我的人，她愿意跟我一起去热爱生活。虽然那时候我已经36岁了，但是我不想把机会拒之门外。一个男人的担当，让37岁的林林在2个月之内决定嫁给这个比自己小7岁的男人，迅速步入婚姻的殿堂。